第九题，有关电解质的叙述，下列何者错误？A 要使用直流电电解，这个是对的。我们知道电解电镀都要用直流电。B 加氢氧化钠溶于水帮助导电，这是对的，因为纯水是极弱的电解质，不容易导电，所以我们加入氢氧化钠来帮助导电。C 电解水产生的氢氧体积比是2:1，这个是对的，这是我们请同学要背下来的。他们的正极产生氧，负极产生氢，氢跟氧的体积比是2:1，氢比较多，氧比较少。猪电解水产生的氢氧的质量比为8:1，这个是错的。我们的氢的质量比较少，比较轻，氧的质量比较重，所以他们的氢氧的质量比应该是1:8，所以猪是错的。所以第九题问我们说下列何者错误，我们答案选的是猪，电解水产生氢氧的质量比为8:1，应该是1:8。